素颜，素颜才美呢。你妈没不用化妆。那我小时候长，完了。完了 ，BBQ 了，完了。我生日快乐。谢谢。已经在狗巴士了。素颜吗？刚游完泳，大素颜，大素颜，素颜才美呢，对不对？素颜才美，妈没不用化妆。那我小时候长，完了，完了 ，BBQ 了，完了。就是我卖酸辣粉又怎么了？这么多粉丝们、宝宝们都复购，都喜欢吃，我不觉得卖酸辣粉有什么丢人的，老婆，对吧？我们就是卖酸辣粉，能富豪中国十几亿消费者是我最大的心愿。我们又不偷不抢的，没事，没关系，但还是很谢谢大家。我们要学妈妈，指日可待，用那种很正能量的态度去面对很多这些黑粉宝宝们，黑宝宝们。